上一段影片我们讲解去收集威力导演的附赠的音乐，这段影片呢，我们要到 YouTube 工作室里面的音效库去收集音乐，就是这个。那在这个去 YouTube 工作室音效库里面收集音乐之前，我们现在讲一下我们存档的那个资料夹的规划。这资料夹的规划呢，你要先做好哦，因为像我这里的音乐里面我做了 YouTube 音效库的资料夹啊，这里边资料夹里面有一个免标注、需标注，然后这里有一个免版税的音乐，这里有一个版权音乐，这里有一个创用 CC 授权的音乐，这里有一个无版权公众领域的音乐，那有一个是需要有网站连接的音乐。当然这个就是因为我会到各种网站去下载这些音乐，我才需要用这些资料夹来做分类。以后让我用这个音乐的时候，我要加注说明的时候方便使用。当然不止这些规划这是我的做法如果你有你的做法，当然也可以。那现在呢，你在你的低潮或是你的资料夹你的硬碟里面先把这些资料夹先做好，然后我们去找到了音乐，根据这些分类把它丢进去。那你以后用到这些音乐的时候，你要再去加注说明，就知道说我这个是从音效库里面，这是从 YouTube 的音效库里面找的这首歌是音效库里面找，然后这里面是不用标注的，所以我就可以安心使用这个是要标注的，就要去照它的规定去标注。好，那这些我已经做好了，那也就是说我已经按照这些资料夹的规划做好了其实这个资料夹的规划应该还有了应该不止这些而已应该不止这些而已。我把这些先卡背式样贴上式样那当然你有你的做法这是我的做法那这免版税的音乐、无版权的公众领域的音乐，这个无版权公众领域的音乐就是 CC0 或者是 PD， 这个就是你最安心的，但是通常那是最难听的创用 CC 授权的音乐就要照创用 CC 的授权的音乐，是不是？它有时候要规定你要标注姓名可以改作啦不可以改作啦。这个你可以从这个后面这里标注姓名怎么不可以标注姓名不可以商业性呢？这个你可以到创用 CC 的网站去看一下那这个 YouTube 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个 YouTube 音效库里面的，这里面呢你要去标注需要标注的跟不需要标注的你看到有这个 CC 这个符号就是需要标注的有看到这个一个播放符号这是不需要标注的。好，那我们现在先来讲怎么样去到 YouTube 的工作室里面去到你的频道来以后，请你点你的头贴这边，这里有一个 YouTube 工作室，然后所以缩小一点，这里就有看到这里有一个音效库，就是这个好，音效库点进来以后呢，这里有很多音乐，你要试听的话，这里有一个播放按钮，这些是播放按钮，你可以播听听看你喜不喜欢这是它的类型、情境演出长度授权方式听听看喜不喜欢如果要停止就停止其实这里最重要就是这个地方授权方式，这里都是播放按钮，这些类型通通是不用标注的，也就是说你下载完以后不用标注就可以使用了。那我先来按长度分类，我用最长的这个地方，你就有看到有两个，有 CC 的，有 CC 的，有一个这个符号CC 的。好，那这个是什么 CC 是什么意思呢？你可以点进来看，也就是说点进来看以后，把它放大一点点进来看，它这里有讲，你可以在任何影片里面利用这个音乐，包括盈利，包括去做广告盈利。不过你要把这里的说明加到你影片的
注在你影片的说明里面，也就是这些内容要把它复制起来，贴到你影片的说明里面。那这里有一个复制按钮，这里有一个复制按钮，这个复制按钮就是这个复制按钮，你可以按一个复制，就把这些内容复制起来了。然后呢，就到你的上传影片的时候，把这些内容贴上去。好，那假设这首歌我喜欢，我就可以按这个下载，按这个下载，然后在这会有一个提醒。那如果这个提醒呢，看你要不要再出来，不再出来就是这个。那通常如果你已经知道这个是要标注的，那这个我就会把这个拿掉啊。如果不要的话，就为了怕侵权的话，这个就不要，我就按完成就好。然后下载会在这个地方按右键，在资料夹中显示。那就是这首歌，这首歌是要标注的，所以我把它剪下来，我拿到我的准备好的资料夹分类里面，这是要标注的，所以我把它贴到需要标注这里面来。那以后我就知道这一首音乐，这一首 YouTube 音效库里面下载的音乐是需要标注的。那以后我就可以把这个档名复制起来，然后到 YouTube 里面这来用搜寻把它贴上，搜寻贴上，然后去找这首歌，然后找到了以后，这首歌找到了，这有一个 CC， 然后把这些内容复制起来，我有用到那一支影片，我上传 YouTube， 我就把这些内容贴在说明栏里面。好，那再来我下载这个 9th 这个鼓点这个，然后这个它就有，你把它点进来。好，那这里有跟你讲这个符号的这种有一个播放符号，这个授权类型有一个播放符号，这里它的授权就在你可以在任何地方使用，不需要标注。那 YouTube 呢，它会自动会帮你加入一条音效的连结但是呢，你要守一个规定，你不可以把单独这个档案送给人家，发布到其他网站去，或是做什么，你只能把这个音效、这个音乐加到你的影片，然后传到 YouTube 的那个平台上而已。其他平台它是没有授权的，所以再复习一次 ，YouTube 工作室里面音效库里面这一个 CC 是要标注，按照它的规定标注说明的。这个有一个这个符号是不用标注说明的。那你下载的时候，请你按照这两个去分别存放，以便日后你用到这首歌的时候，你才知道你到底需不需要标注。所以这些资料夹的，请你先建立好，这是我的做法。那我也有把它做一个心智图，就是这个。那再复习一次，你在 YouTube 音效库里面看到这个符号的这首歌、这种音乐下载下来，它是需要标注说明的。所以你以后有用到这个歌的话，请你要标注说明。有这个符号是不用标注说明的，这就是比较安心使用的。但是你不可以把有用到那一首音乐的影片发布到其他平台去，只能发布在 YouTube 上。好，那以上就是到 YouTube 音效库收集音乐及资料夹规划的方法。请你照这些方法去做规划。那附带一提的，什么叫做免版税音乐？这有版权音乐就是我们一般人家唱片那些那个叫做版权音乐。免版税音乐不是免费的什么叫免版税音乐？这里它不一定是免费的，但是呢，免版税音乐它可能要付钱的，但是你付一次钱就永久使用了，不管你要用多少次，你只要付一次钱就好。那个卖给你这个免
免版税音乐的那个公司，他已经把著作权处理好了，你就不用担心侵权的问题。也就是说，你举个例子，像这里，这个免版税的音乐这里，我把它点过来。好，那什么是免版税？这里，那这里有这些音乐，对不对？这些音乐呢是免版税的，但是它不是免费的。你要使用它的时候，你要购买授权。它的授权是一首歌，这是12.99美元，每个月你可以付12.99，你可以从这个网站下载5首这个免版税的音乐。那这些免版税的音乐你只要买一次，你就可以用到你的影片里面无限次哈。那所以免版税的音乐不是不用钱的哦，不是不用钱的哦，它不一定是免费的，它是可能要付费的，它只是那个卖给你那个公司啊，已经帮你处理好著作权的问题了哦。好，那就是顺便讲了这些问题，请你的硬碟里面做好这些资料夹，然后你去下载音乐的时候，按照分类去放进去，以方便你日后使用，需不需要做标注。